来，今天小鬼谈一下你的感受吧。这孩子怎么了？小鬼，小鬼，小鬼，他会不会咬我？问你呢，我说你今天过来代替丽农过来体验了一下我们这个餐厅，感受怎么样？哦，我觉得非常的有意思。有意思。找爸爸，拜好，拜拜。咦，他那个神奇，他可能刚刚是被小鬼摸烦了。你干嘛碰草啊你？如果小鬼以后如果陈立农他都不来了，你愿意替他代班完成剩下的节目吗？考虑一下。考虑一下。那我们就早点休息，明天毕竟你们还要来我们餐厅打工。真的假的？我怎么不知道？是不是不知道的人就不？不是，不一定是你。有可能是陈立农，你明天还会在吗？在啊。那就是你了。为什么是我？不是，我不知道，不知者无罪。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不行，你参与了还是要来的。这世界很酷。